有朋友跟我说啊，他那个今年夏天种这个豆角啊，长豆角啊，实际上南方叫长江豆啊。豆角这一块呢，现在是落花落果现象比较严重，产量很低，看什么原因造成的。像这个很简单呐，只要是你经常种豆角，你都会发现啊，到夏季高温季节出现这个问题，叫什么？通俗叫歇伏。因为豆角呢，它是一个喜欢温度高，但是是一个短日照的作物。所以说呢，一旦你温度超过35度以上，它不是不长啊，还长啊，并且长得还很旺。但是它这个花芽分化受到影响了，花芽分化受到影响以后呢，它的受精整个就会受到影响。当你这个花开始结荚的时候，它就是落花落荚，这是一种生理的现象。就说你选择品种的话，夏季你最好选择耐热性的品种。如果没有选好品种的情况下，那你在这个施肥浇水这一块进行一些适当的管控也会起到一定的作用。首先呢，尽可能的避免去使用氮肥因为它进行光合作用以后呢，它花芽分化、落花落果严重以后呢，它的大部分养分会供应到这个枝轴上面，这样的话又导致你这个豆角生长过旺耗费的养分会更多，那么供到你这个荚果上或者开花上养分呢又会降低很多。所以说呢，这个时期呢，能不施氮肥的，尽可能的不要去使用氮肥，然后呢，尽可能的增加磷钾肥的使用量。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呢，就是在浇水这一块这个时候呢，你适当的控制一下水分，然后在土壤尽可能干旱一些因为啥呢？因为你通过干旱以后呢，实际上是你切断了它这个营养、这个养分的肥料的供应通过这一块呢，可以去有效的去降低落花落果这种的一个现象。所以说呢，我们种植这个豆角这一块在夏季高温的时候可以采取这些措施去做。刚才看了一下我们这个红树扒了一下有地下害虫了有个小红树已经有虫眼了就是一看就是起草它咬的。这个红树一般在7月份、8月份，特别是降雨量多的年份土壤比较湿润的情况下，这个地下害虫是非常厉害的，造成你的红树减产是一方面，主要是你红树没有商品性了，你卖不出去了。实际上在这个时候防治这个红树这个地下害虫最好的方法是灌根儿。但是你看一下，你怎么去灌？你根本都没法去灌根儿，这红树叶样子全都是。所以说呢，这个时候如果防治地下害虫，教给大家一个方法，用什么呢？首先，新灵林，我们都知道新灵林它是一个高效低足的一个杀灭地下害虫效果最好的一个药拌那个麸子，农村那个麸子。然后把麸子先炒香了，炒香以后拿出来，然后把这个新榴莲呢给它浇上去，掺匀以后，就是到下午5、6点的时候，你撒进去。撒的时候你记住就是前面撒着，后边呢你就稍微烫了一下，你保证让这个麸子落到这个地表上面去。起早虽然它是一个地下害虫，但是它不是说一直在地下待着，它是一个叫周伏夜出的一个害虫，就是它的一个幼虫那就是白天的时候是在土壤里面，但是到夜晚以后，它会回到地表上来活动。这个时候呢，你通过你拌这个麸子这个新榴莲通过这种方法去杀灭这个地下害虫。我们也叫毒饵毒饵，通过这种方法灌根的方法是不可取的因为这个时候你灌了以后，既对这个农药残留这块会比较大再一个呢，你很费人工，你怎么去灌是吧？所以说要防止这个地下害虫最好的方法还是用毒饵是比较好的。这块水稻田是80亩地，今天利用无人机进行飞防打药，
这个水稻田无人机打药啊，需要低空飞行，但是这块地并不是很好。看前方啊，有电线，有电线杆，包括这边呢还有一些小房子在里边。你看，这都是给无人机打药的时候带来很多的不便。这个是防治水稻青虫的常见的盗洞卷叶鸣，然后这个是防治这个水稻病害的，都是中华农业谢正达呀，然后安道尔啊，他们的一些药的话还是比较好的。这个药是防治水稻倒飞虱的，也是谢正达的。这是肥料，叶面喷施的肥料。现在这飞手开始配农药了啊，整个防护措施做的还是非常好的。你看，这个10升水大概能打多少地？10升水的话，大概打8到9亩。8到9亩地。对，它每亩的喷洒量在1.2升左右。哦。开始浇药了。他说这个桶要不要先拿下来？我就觉得桶拿下来保险，要不然你容易滴到无人机身上。准备上传红线。3号裁判，现在你们那边队伍进度如何？飞行器即将起降，请远离。我们这边刚配完药，然后装好药再起飞，刚开始。开始喷洒了，现在开始打药了。你看，在过障碍物的时候，自动开始过了那个房子了。药液用完以后自动放行，非常智能的。自主飞行的，就是药液用完之后它会暂停，暂停之后我下一次加满药换满电池之后，然后也可以手动飞到那边去，飞到那个结束点之后。点击那个继续，它就会自主的按照刚才那个断药点一起起飞。哦，你这个是什么东西啊？这是香喷纸，就是测这个喷洒的药液匀不匀？对。你从哪能看出来呢？你看这红的。啊，就是红点点，红点证明这个药液就已经喷上去了。那这次作业你感觉效果咋样？效果很好呀，每个都到位了。你看这6个。啊，6个都到位了。是竖的是1米，横的是2米。做了6个，哦，比较均匀的。70多亩的水稻田，啊，打完了，基本上准备了2个小时，打药这块用了不到1个小时。这次无人机喷洒这个水稻田，实际上是由那个谢正达、中华农业还有大疆搞的一次全国的一个飞手大赛，有幸参加了。今年的雨水量是非常大，你看，现在外面还在下雨。对于我们有些种植户来说啊，特别种红薯这一块的，到8月份的时候啊，红薯正处于这个膨大期。我们知道，这时候如果你追施一次钾肥的情况下，那么对你红薯的产量提升啊，包括你这个品质的改善是非常好的。但是问题来了，因为这个肥料是跟着水走的呀，你不浇水以后，你的肥料怎么使进去？那红薯秧啊，整个又全部铺到地上去了，怎么办？啊，教给农户一个红薯追肥的一个比较好的方法啊，就是趁着下雨天的时候去撒施这个肥料，通过雨水这块啊，然后再把这个肥料融化以后渗入到土壤当中，被这个红薯的根系啊来吸收。但是这里面有一个关键点，如果你肥料买错了情况下，你得不偿失，有可能还会起副作用。什么意思呢？如果你买的是含有氮肥的复合肥的情况下啊，高价的，你撒到这个叶片上以后啊，因为下雨天撒的时候这湿气重，这颗粒啊很容易就粘附在这个叶片上了，融化以后很容易就把你红薯叶就烧叶，然后烧叶了。那么怎么办呢？实际上很简单，就是你在选择肥料的时候，不要去用复合肥，啊，无论氮含量高还是低。为什么？
用硫酸钾肥料，啊，硫酸钾肥料不是硫酸钾复合肥啊，记住硫酸钾肥料里面不含氮不含磷的肥料，只有钾肥，1亩地呢，啊，追施20斤。你如果是雨天多的情况下，你在下雨之前你撒进去就可以了，对红薯的产量提升啊、品质的改善、增加甜度啊，都非常好。